我叫向正群，是家居镇小霸王村村民，在这里土生土长了42年。在我们小的时候，我们的路是泥巴路，纯粹下雨了时，那就是走出去了，那个孩子上沾闷了泥巴，沾颠。想看个春节联欢晚会，都要用那种调压器把它调到240伏那度，那种就种玉米麦子，传统的嘛，一年四季够吃了就对了，没得人出去打工，在其他经济来源线没得。开展脱贫攻坚以来，我们小霸王村就村支两委就建立了个阿奇卡总蔬菜合作社。从那个时候起就，我们家就没有种过玉米麦子了，全部是蔬菜。天交一亩还是可以收4-5千块钱。挑到玉米的麦子的话，最多玉米一亩就是1800块钱。今年子我们就引进了内蒙洋芋，内蒙洋芋的现在有些在卖了，还是2块钱一斤。哦，可以哦，看嘛。哦，洋芋好得很哦。看嘛。我们本地的那个就是粗皮子，这个是细皮子。你看，今天中午我们要空气吃的，嘎。哦，洋芋好嘞，再掏几个哎。自从种了蔬菜后，我们的小路是我们地书记、村长在网上发。我们的村长非常能干，就我们的蔬菜就他经过他联系，就可以上成都市场，可以上蒙阳大市场上去。这些都我们想都不敢想的事情，在今天我们实现了。18年就我们村上就推出了贫困村了，还有13户精准扶贫了，就有的是有病，有的是缺劳动力，然后我们就村两委的开会了，就决定就挑13个年轻的党员来结对这个13户精准扶贫，就给他们想办法出主意。这个13户头呢，还是有几户人家就在种蔬菜了，有的是养鸡，有的就还是出去开娃娃机挣钱那种，月收入还是就可观。这几年我们小霸王村的发展是比较大的。往年这些是前几年是我们村上组织个活动那些是难得很，召集不到人啊，跳舞那些、唱歌那些根本召集不到。现在是拿我们小霸王村是，那就过上了星期天的日子。